这个软软，还是你3个才好吃。吃给我也加一点。我操！你看那么小子，你把酸死！哎呀，想不出来吃饭子，都是这样吃，你不懂。好珍惜哦。我就不听那个不酸。我做的还是不够味啊！我是4个完了。再过来吃没得你了，我那这个我那个讲好几句嘛。哪个说你会粉丝？是不是都想我吃？